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愿意。我老公呢？他没事吧？啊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到底是怎么了？你们都已经离婚了，那已经是5年前的事了。既然他过去这5年全部都忘记了，那你就趁机改造。 每次我去你们家看球赛，你都会把家打扫得一尘不染的，连一根头发都没有。我什么时候跟他成为好朋友的？我明明记得我不太喜欢他。我们以前吃饭漂亮吗？嗯，这个耳环是我的吗？我女朋友的。你好，我是莉莉，阿姨的女朋友。我们两个之前已经闹翻了。 我们也闹翻了，你上辈子就近欠了何曼城，为什么他这一辈子已经跟你离婚了，然后还要搞一个失忆？很多事情永远都想不通，想不通的人们已经睁开眼，你就不是我的了。有些人千万不要强求，在心底从来没忘记，有些事有些梦，还找不到谜底，有些话越欲言又止，就越。 这个可以重新开始吗？让我们靠近，想悄悄告诉你多爱你。